您正在收看的是公共电视，现在为您播出十点全纪录1949前后的中国。共产党有农民助一臂之力，已占据整个中国北部。1949年1月，他们抵达北京。4个月后，他们进入南京和上海。1949年年底前，他们已彻底铲除国民党在整个中国的势力。受40年动乱、内战和侵略的摧残，但是经过40年的分裂，黄土中国和蓝海中国、北中国和南中国，国家终于统一了。孙中山的伟大梦想终于实现了。1949年10月1日，中华人民共和国诞生了。然而还需要收复帝国的边疆地区，首先是西藏，选择在英国支持下独立。3支中国军队会师西藏，借口保卫其安全。其实真正的目的是让西藏人民重回祖国的怀抱。接着是中南半岛，中国派出卡车和重炮协助胡志明从法国殖民的桎梏中解放越南。在韩国，北韩大举入侵南韩，威胁到中国整体安全。为了解救韩国共产党免于惨遭灭绝，加上史达林为避免与美国直接冲突，向中国提出派兵要求，70万名中国士兵成为国际义勇军，暗中跨桥渡过鸭绿江。他们装备残破，但是数量惊人，整整1个星期以人海战术冲锋陷阵，完全不顾损失或补给路线，攻势如潮水袭来，南韩与美国盟军措手不及，节节败退。当时美军毕竟是全球最强大的现代化军队，但是他们一路退回400公里外的首尔。冷战时期的第一战长达3年，夺走240万人性命，包括140万共军和3万名美军。台湾突然间成为自由世界对抗共产主义的前线，蒋介石获得美国军备补给，准备反攻大陆。同时，中国北方在内战期间进行的农业改革扩展至南方，占中国领土40%的大片私有土地都被重新切割分配，他们烧毁旧土地契约，批斗副地主的恶性恶状，还有国民党员、坏分子被铲除，
现在权力握在人民手上，接受党的训练和领导。1953年，史达林去世，噩耗经传，苏联共产党中央委员会总书记约瑟夫·史达林因久病缠身，于3月5日上午9:50辞世。约瑟夫为党员的问题，他在重病之后，在3月5日下午9点。史达林死后，毛泽东开始梦想接管国际共产革命。东风很快就会压倒西风。同年，人口普查出炉，领导人发现中国人口远高于预期，总人口为5亿8000万，90%是乡村人口。劫狱成为当务之急，但是共产党还有别的考量，他们忙于颁布新宪法，组织第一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为共和国选出一位总统，由刘少奇来宣布大家意料中的结果。现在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选举的结果，投票的正数1210票，毛泽东得1210票，当选。他首先建立绝对权威。我们正在前进，我们正在走我们的前沿，从来没有做过的奇迹光荣伟大的事业。家庭结构被推翻，妇女的束缚不在，中央集权的征地制度取代原本的商人制度，在乡镇和城市里，工人议会有权决定日常生活各方面的事物，薪水、住房、教育、医疗和休闲。中国按照苏联模式创造出两种形式的合作社，将生产集体化，一项12年计划为国家发展定定严格的目标。党领导人管理劳动组织，决定农作物的种类。能更剧烈、更快速，改革计划创造出新的掌权者和不平等现象，引发新的对立和无数的冲突。许多农民拒绝加入合作社，社会抗拒改变，所以整个社会都得改造。领导当局发动战争，对抗官僚、机构和规划者，必须舍弃苏联模式，走上中国专属的道路。要打赢这场对抗贫穷和落后的战争，中国必须进行更剧烈、大跃进式的改变。要改善基础建设，发展普遍灌溉，合作社模式已走到尽头，共产党必须动员农民大众，将他们纳入人民公社，找出社会冲突症结加以根除。党内也比较半裂，
但他们也不断呼吁大众要克服所有批评，以巩固对权力斗争的控制。中国变成一座巨大的兵营，家庭居所、房屋都遭遗弃，取而代之的是宿舍和食堂。工人离开工厂和工作场所，来到大型建筑工地或集体农场。乡村迈向工业化，建起熔炉和临时炼钢厂，大家高喊农业和工业的口号，我们必须自立自强，一切向统计数据看齐。人民缴交犁头和锄具，融化制铁，不用的木头都拿去燃烧作为燃料，连老房子的横梁也不放过，能烧的都要烧。他们计划提高年产钢铁量，要在15年内迎头赶上英国，当时全球第三大工业国。在城市里，工厂和企业都被收归国有，当时拍摄的影片扭曲现实，呈现出一片欢欣鼓舞。事实上，毛泽东专制激进的批评声浪渐起，他强制推动的社会主义很快被迫踩刹车。百花齐放，百家争鸣，周恩来和毛泽东发起百花齐放运动，以对抗指责他们太过激进的批评。他们动员知识分子和艺术家，对抗共产党的官僚与制度。阶级斗争依然是解决人民冲突的政府。很快的，知识分子得寸进尺，他们走上天峰，忍不住将矛头指向共产党的专制独裁。现在党内整顿知识分子的声浪四起，有了党的支持，他的领导地位得以再次巩固。中国正处于风雨前的宁静。但在画面上看不到的是，上百万逃离人民公社的农民被军队强制遣返，画面上也看不到混乱的局势和粮食短缺，更看不到即将来临的饥荒。我讲你啊，武侯人没有一个党员啊相信党吗？啊，党就是我们的救星，怎么会党结完18000里？我相信你可能会党结完接近18000里吧，你不相信党吗？那么这个党跟关系呢，这是我个人的感觉是吧？我觉得呢，就是在这个解放以后到现在呢，不与在解放以前那时候那么亲。你站在什么立场发的呀？你还是站在你人民教师、人民大学的讲师的立场发呀？你还是代表你过去少将的阶级立场发呀？你说出来这些话，你是代表哪一个？反右倾运动，反对批评过度的知识分子，反对隐藏的反革命分子，反对贪腐的公仆，反对诈骗政府钱财，反对社会坏分子，反对浪费，反对滥用公帑。我的丈夫闻一多为民主为自由进行了英勇的奋斗，是反革命暗杀了他。现在我们的祖国已经解放了，并成为一个伟大的社会主义国家。想不到右派分子竟想
另起楼灶搞资本主义。我希望全体盟然站稳立场，划清界限，严厉驳斥一切反动言论，团结在共产党周围，向社会主义前进。攻讦和批斗公开进行，被批斗的一方不准辩护，他们被判有罪，没有人权可言。人民成为法官与陪审团，判决再次当众执行，如同这些处决，杀鸡儆猴，十年内500万人遭到处决，数百万人被判劳动改造。知识分子和农民，工人和经营者，士兵和军官，党员和非党员，全都难逃一劫。没人能反抗人民的意愿。这位将军逃过死刑和劳改，庆幸自己重拾二等兵的身份。他表达感激之意，受到鼓掌欢迎，好像借此获得救赎。回到原点，就是当这个日本帝国没人能逃过人民的意愿，末代皇帝溥仪当然也不例外。在伪满的那个时候，根本上我是没有这个实权。那么统治和支配这个伪满的实权的是谁呢？就是这个伪总务长官五部六藏和他的辅佐者伪总务厅次长谷海忠之，就是他。所以他们呢，就是在日本关东军司令官的领导之下，奉行啊他们这个日本帝国主义的侵略政策，操纵这个伪满的这个走狗政权。末代皇帝溥仪以叛国罪被判苦役，当园丁结束了他的一生。中国专属道路也包括引爆原子弹、军事独立、反抗苏联日显多余的监督，东风压过西风，他们再度将注意力转向维护领土完整，企图征服蒋介石在美元下占领的台湾，但没有苏联协助，共军攻势失败。西藏历经10年中国社会主义殖民，拉萨全体民众群起反抗，20000名西藏人对抗40000名中国兵，战后发布宣传照片和伪造的战役影片，污蔑喇嘛。消灭动乱必须防患于未然。镇压行动的前一天，达赖喇嘛接获消息，设法逃亡。中共集中管理土地，改变传统农耕手法，摧毁僧院与寺庙，禁止宗教仪式，逮捕行动和肃清继续上演。中华人民共和国只有10岁，但是这年流年不利，欢欣鼓舞只是假象。中国国家主义对上苏联帝国主义，
毛泽东与赫鲁雪夫关系彻底破裂，毛泽东被迫辞去主席职位，支持前盟友刘少奇作为接班人，共产党总书记一职也交给温和派的邓小平，毛泽东成为孤鸟，沦为象征的代表。新紫禁城内，空荡荡的皇宫旁，在这片无际的花园和宁静的表象下，前革命同伴的权力斗争正在酝酿。毛泽东就是在这里控制个人网络，随时取得同志的最新动向报告。他坚信只有自己才是对的。制造动乱的人又回来了，谁是我们的朋友，谁又是我们的敌人？新的主席刘少奇是务实主义者，他反对毛泽东的专制激进，下乡探查乡村的真实情况，还有大跃进失败的原因。刘少奇、周恩来、邓小平，新任共产党中央总书记，还有毛泽东，这个时代和这些面孔都无法让中国人民安居乐业，官方数据和统计资料仅能维持表面假象，真相迟早要揭晓。民不聊生的惨况超乎所有人想象，毛泽东被迫接受事实，乡村临时搭建的熔炉炼出的都是废铁，大可以全部扔掉。工业产量锐减，精疲力竭的农民抛下农作物任其腐败，恶劣的天气使粮食短缺雪上加霜，饥饿夺走1300万人性命，西方的统计数字是3000万人。毛泽东被迫承认错误，但仅在中央委员会面前认错，这场演说长期被视为机密。退居二线的毛泽东开始反击，他不甘心只沦为象征角色，为了夺回失去的权力，他再次直接诉诸于群众。在农民和知识分子之后，这次轮到学生来拯救他。首先在大学的墙壁上张贴大字报，反对精英主义、学院派、特权、新官员和外国科学，然后由军队发放小红书《毛泽东语录》，以回应刘少奇那本由党政机构发行的成功著作。学校和大学全都拥护毛泽东路线，文化大革命很快就不再局限于校园，攻击毛泽东的主要敌人政机构、指导总部。1966年8月18日清晨，当第一道曙光斜斜射过天安门广场，毛泽东出现了，宛如神奇。东方染成一片红色，文革的红卫兵百无禁忌，无人能挡，横扫一切牛鬼蛇神，没有破坏就没有建设。周恩来无比谨慎，等着看风往哪里吹。毛泽东对抗党政机构的主要战友
是军头林彪。毛泽东的妻子江青开始走向墓前。刘少奇和邓小平是毛泽东主要攻击目标，狂犬何该被活活打死。共军的领导下，向资产阶级是意识形态旧腐朽旧习惯势力展开猛烈的进攻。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万岁！无产阶级专政万岁！中国共产党万岁！战无不胜的毛泽东思想万岁！我们伟大的领袖毛主席万岁！我万岁！从1966年8月18日到11月25日，这个仪式于天安门广场定期一再上演，有组织的群众狂热。毛泽东登高一呼，对抗党和旧社会，继百花齐放的知识分子、艺术家和民主人士之后，继大跃进的劳苦农民之后，这次轮到红卫兵，相信美好明天即将来临。各省上百万的年轻人加入红卫兵，重演长征串联是训练的一部分。要彻底打倒旧世界，封建思想和旧社会的象征全都要摧毁。分为战斗单位，中国陷入恐怖的无政府状态，情势一发不可收拾。孩子批斗自己的父母，只要是专制阶级和资本主义知识的代表，或是与权威沾上一点边，都会遭狂热的青少年践踏羞辱。破除旧思想、旧文化、旧风俗、旧习惯，年轻人肆无忌惮，人人自危。事实上，
红卫兵首要的攻击目标清楚指向刘少奇。他被控走资本主义道路，两次被判公开承认路线错误。首先，刘少奇在党内的官阶从第二级被降至第八级，最后他被驱逐出党，关进大牢，他的妻子也入狱服刑。消灭横行嚣张的鼠辈，消灭他们。毛泽东如鱼得水。他刻意创造形象，得到中国和全世界年轻人认同，这形象可轻易解读，就是政治宣传。革命宛如滚滚长河，无法拦阻，势不可挡。然而影像再次掩盖了事实。事实上，毛泽东发起文革后，发现情势急转直下，已超出他的掌控，幕后操纵者陷入自我矛盾、混乱、暴力、失序蔓延全国，中国陷入第二次内乱，他们被迫召来军队重整秩序。1969年春天，毛泽东取得胜利，重新确立党内的领导地位。共产党现在不断受军队监控，毛泽东思想为行动至高准则，军头林彪成为指定接班人。文化大革命告一段落，红卫兵被送回乡村或学校。同志们，中国共产党第九次全国代表大会。跟在毛泽东身旁的伟大仲裁者、谨慎温和的国务院总理周恩来，现在必须靠拢林彪和后来被称为四人帮的激进派。此时刘少奇死于狱中，就在这个牢房里。十年后，此讯才为世人所知。同一时间，北方的疆界纠纷擦枪走火，中国与莫斯科关系彻底决裂。美国逐渐从越南撤退，苏联于是成为地区潜在威胁和中国的主要敌人。中国必须打破孤立，寻找新盟友。继小步前进和乒乓外交之后，中国跨出外交的一大步，历经三年谨慎的谈判，1972年初终于突破僵局。尼克森访问北京。
四目相交，握手寒暄，如老友重逢，喜不自禁。为后代子孙着想，现在让中国忧心的局势发展，是美国与苏联签下裁军协定，还有台湾问题，蒋介石与美国的协定七年后才会期满，届时才能让美国承认中国对台湾的主权主张。邓小平在江青和周恩来陪同下首次重新公开露面，他平安度过文化大革命风暴，恢复职位。另一方面，林彪从领导团队中消失了，他被自己的野心所害，后来离奇死亡。周恩来为了避免与激进派正面冲突，指派邓小平领导四个现代化计划。邓小平还受命向联合国发表毛泽东世界新秩序的主张，但是风水很快就轮流转。1976年1月，周恩来与病魔对抗，于一年后去世。激进派于是有机可乘，周恩来的亲密战友邓小平时任中共中央副主席、国务院第一副总理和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成为他指定的接班人。但是邓小平还没准备好，他败在华国锋和激进派手下，再次被逐出政治舞台。毛泽东年老体衰，疾病缠身，再也无法弭平派系纷争，中国再次风雨欲来。4月4日清明节这一天，周恩来去世3个月之后，一群群民众于天安门广场聚集，有很多都是学童，但也有军人和各部门代表。他们带着花篮花圈来到广场中央的人民英雄纪念碑。一名西方人偷拍到这些画面，煽动群众示威的几乎可以确定是四人帮对手，很快就聚集了成千上万的群众。他们用花和花圈来传达自己的诉求，给我们敬爱的总理周恩来，反对女皇江青，反对他的支持者，肮脏可悲的野心团体。示威很快变成暴动，蔓延至其他城市。激进派采取迅速残忍的手段加以镇压，上百人死亡，数千人遭逮捕。四人帮指控邓小平煽动天安门广场反革命事件。邓小平党内外一切职务的决议，中共中央就是你。中共中央委员会对邓小平的行为处置如下：他的反动态度与最近天安门广场发生的反革命脱不了干系。邓小平问题的性质，中央委员会决议，这是一件恶意冲突。在毛主席建议下，撤销邓小平党内外一切职务。撤销邓小平党内外一切职务。邓小平被迫逃至广州，四人帮的权力于1976年春夏之交达到巅峰。江青野心勃勃，连毛泽东也忌惮三分。毛泽东同志，他取得胜利。9月9日，周恩来去世9个月后，毛泽东也过世了。四人帮立刻行动，声称要实现他最后的愿望，真假不得而知。他们提议江青为国家领导人。但原先同为反邓小平阵线的国务院总理华国锋
却抢先一步逮捕所有四人帮分子，接着让自己选上中央委员会主席和位高权重的军事委员会主席。邓小平再次平反，这一次他学毛泽东模式，小心翼翼计划复权之路。引用邓小平口号的海报开始出现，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北京的民主之墙公开指责毛泽东思想过于激进，判文化大革命的罪行。邓小平在毛泽东死后两年，历经第二次贬黜其后重新掌权，他当上国务院总理，得以执行捍卫长达25年的信念，属于阴谋权当夺权的反革命目的。刘少奇与文化大革命期间遭到凌虐，惨死狱中，现在得到公开平反。周密的调查研究，根据确凿的详细调查后，共产党改变立场，十一届五中全会上彻底推翻。刘少奇的妻子也获得平反，在接近10年后被释放，郑重地为他平反昭雪。星星从天空陨落，四下黢黑一片。逝者已矣，但是只有党能决定历史的走向。1980年秋天，四人帮的公开审判揭开序幕。首先是毛泽东的遗孀张春桥、姚文元、王洪文、和他们的支持者，把黑少爷黄云山告退。陈伯达到底我是毛泽东的走狗，他要我咬我就咬。江青被判死刑或缓刑，7年后释放，最后自杀身亡。中国历经10年浩劫，上百万民众丧生，现在终于画下句点。邓小平继承周恩来的衣钵，他步伐缓慢但坚定不移地远离毛泽东模式，大规模改革开放，发起经济现代化运动，首先废除人民公社和其他集体结构，农家再次得以耕种自己的土地，在市场上贩卖自己的产品，同时商业行为、公共运输、艺术、工艺和小型企业全都解除管制，向国家输送的义务也终止了。为了控制人口，每个家庭只能生一个孩子，一胎化政策造成各省杀婴事件大增，无用的女孩惨遭杀害。因为儿子比较有力气，能耕田种地。另一项政策也背离毛泽东的教条，重要工业计划仰赖日益增加的海外进口，改革国营企业以摆脱僵化的管理，
在中国南方香港附近设立经济特区。1980年代中期，中国经济成长率创下新高，成长最惊人的是轻工业和消费性产品。继美国40年之后，继欧洲20年之后，消费社会的象征物品洗衣机、电视、电冰箱和超市来到了中国。但是更多自由不代表完全自由，中国人民依然受到严密控管。同一时间，军队意图侵略越南，然而越军30年来对抗全球最精锐、最有效率的军队，练就所向无敌的战斗力。另一方面，西藏历经文化大革命的破坏与屠杀，上百万人丧生，现在中国又推动大规模移民，已转变成中国城市的拉萨拒绝投降。保安部队拍下这些影片，中国不让任何一寸领土从指缝中溜走。学生占据天安门广场整整一个月，官方也坚决不让步，这是40多年来规模最大的非官方示威，有超过100万民众参加，抗议浪潮蔓延至其他城市。但是共产党知道让不受控制的群众恣意妄为会有什么后果，混乱失序都必须要避免，得西方的妄想坚决不让步，残暴的镇压行动悄悄进行。这些影像暴露了真相，邓小平解放了中国，迈向现代化，身为文化大革命的受害者，他却赞扬这些军官，他们领兵镇压屠杀天安门广场上的民众。西方的妄想与我何干？外界谴责官方出访喊停，经济制裁的威胁都与我何干？跟我这样，中国对西方产品和企业保持开放，门户大开，苍蝇就会大批涌入。他们升级了，改革的步伐要继续前进。快速成长带来一些不幸的后果，城市里灯火通明，地区间日益加剧的经济差距促使成千上万穷苦的农民向城市移动找工作，从一个城市到下个城市，从一个车站到下个车站，贫穷无依的人民随波逐流。犯罪率上升，小偷、私贩为了生计奋力一搏。
掌声都来。喂，把手放开。叶同学，等一下。然后还有更大宗犯罪活动，伪造纸钞。赃车和盗版商品，绑架贩卖儿童，卖淫，持枪拦截和组织犯罪，党政机构内各阶层日益贪腐，卡车驶入人群，后座载着被定罪的犯人，罪犯依然公开处决，在体育场内，子弹射进后脑勺，杀鸡儆猴。不论黑猫白猫，会抓老鼠的就是好猫。邓小平的中国继续向现代经济世界敞开大门，15年前还不存在的私营部门，现在有800万家公司，产值占中国总生产量的一半，14个经济特区，8个特级都市，31个高科技园区。最早的深圳经济特区于27年前成立，原本与香港隔海相望的一个渔村，天安门屠杀事件后，邓小平选在这里首次公开露面。这是政治表述，我根本是信仰生明。中国的时候，思想不高兴，不搞开放，爱开放发展。真就是我的改善的生活了，这个我的人和态度都是错的。这也是邓小平生前最后的影像记录，最后的公开声明。他于4年后去世，没有鲜花、花圈、陵墓，也没有骚动。他的死标示了英雄时代的结束。在一个世纪内，中国历经两次革命、两次侵略、两次内战、小跃进和大跃进、饥荒和毛泽东的肃清异己。一个世纪内，中国历经了巨变。城市里中产阶级诞生了，生活水准不断提升。致富吧，邓小平说。牛仔裤、可口可乐和花花公子杂志，西方消费社会的元素这里应有尽有，吸引西方生意人入住。但是画面会骗人，画面上看不到的是乡村的贫穷落后，富裕和贫穷地区失衡，差距日益悬殊。最糟的是，经济成长的情势已非当局所能控制，不受中央集权管理，但又不是真正的市场经济。官僚资本主义就是结果，权力和商业两者不再泾渭分明。当初毛泽东无法动摇的当权显贵仍然掌权。政治改革需要时间。中国是全世界排名第10的贸易国家，第2受外商欢迎的投资国家，人口高达12亿，占世界总人口的1/4。中国已成为名副其实主权独立的国家，一个企图心和未来发展难以预料的国家。
赞助公示，公示给你多元观点。公共电视与国艺会联手推出千万纪录片制作专案，提供最高150万元的高额补助。相关办法及表格，请至纪录观点或国艺会网站查询。记得有这样一个年代，有这样一群人存在。这群前往大陆打仗的阿美族台籍老兵，汤湘主导演用影像记录他们被战争卷入的无奈人生。路有多长，留下在这个特别时代里的平凡人物身影，记录他们的人生，他们的情感。10月9号周五，路有多长，就在公视13频道。路有多长是导演唐湘竹回家三部曲的最后一部。都兰是阿美族的一个聚落，一段埋藏在都兰的故事，他们的记忆冻结在60年前。没有冻结，没有阿美族是在湖南国。一段被遗忘的历史，一个震动灵魂的故事。详情请洽公视网络商城。如果你只剩一年可活，你会做什么？我想要找十几年都没有见面的好朋友。我想去学潜水，到时候就死在海里也不错。我想去找我的国中老师，没有他的话，我可能现在还在分科岛。我想多花点时间陪我女儿，想要搬到山上去住。那你为什么现在不做呢？我们总以为今天不做还有明天，我们猜除了懒惰，更多是因为害怕，害怕失败，害怕付出，害怕被拒绝。不过对老人家来说，有些事再不做就来不及了。10月23号起，每周五晚上9点，公视全新节目《爷奶抢时间》，刷新你一成不变的生活，挖出你最深层的渴望。四端爸妈酒很大，敬请期待。接下来为您播出探访台湾大自然。熬过100多年的淬炼，三合瓦窑的土堆浴火重生，烧出创意。台湾最土的产业瓦窑业。10月5日星期一晚间10点，公视13频道，浴火重生，台湾瓦窑曙光再现。第二，你的一个想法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真的是希望说能够找一块地方啊，找一块地能够在这个地方能够有一个临时避难屋，或者是未来的一个最起码要有一个安全的地方。节目精彩无可取代，公视荣获金钟奖73项入围肯定。黑暗与光明的角力，天平上的马尔济斯，痞子英雄荣获戏剧节目奖入围肯定。回归戏剧本质，成就影像魅力，公视人生剧展亮眼入围迷你剧集奖。风起云涌郑成功，将军扣，生死恨，南瓜传统戏剧节目奖提名。多元创作记录观点，科学领军破除流言，媒材丰富创新动漫。公视制造金钟荣耀。10年前，921震垮了家园。10年后，台湾还记得这场灾难的启示吗？不该遗忘的历史，持续付出的关怀，逆境中。